Oh, someone still lives here.你好，吃饭呢？吃过了。吃过了。好。These are very ancient Chinese characters. I think harder to read them. Wow. Some nice painting. Wow. It's literally under the rock. Oh, someone's shower room. Wow. Look at this place. They don't even need a roof. Oh, okay. Actually, the rock is the roof.
they carve the bricks according to the shape of the roof, the rock.你好，他们都出去了吗？啊，他们住到外面去了。哦，住出去了。啊那现在里面就剩你们住这里吗？啊，他们没有在这里了。哦，你们在这里住多久了？总共你是吧？将我们祖辈了，对祖辈有200多年了。，200多年了。那山200多年。哦，你们怎么不出去啊？我们在这里种我们祖地的祖辈辈住这里。哦，我们那也是。在种橘子的。啊，那个小孩子就住到外面去。小孩子出去了，过年会回来吗？他们过春节的时候就回来。就会回来是吧？办话不过春节，他不会到家里来，在外面打工。那也是。我有3个小孩都城里都有房子。你吃不吃橘子啊？哦，不用谢谢，我吃过东西过来的。哎，这橘树那边橘树都是你们家的吧？应该。我家里有青都没。这些房子之前都是自己建的吗？还是专门？那个房子原先我们不知道，到我爷爷他们都不知道。哦。我爸都有90多岁了，祖祖辈辈住了大概有15代人了，有200多年。是吧？因为在洞里住不了了，在洞里开出有300多个人口了。300多啊！300多个人口了，现在。因为住在外面，我家里就有我有7姊妹。哦，那挺多人的。我有7姊妹，住不下了。但是我家里有10多口人。原先我爸他们那上面住些老户都有9户人家。这么多人啊！哦，现在有几百口人了。那肯定住不下了，这里。住不下了。看那个路口那个6米宽的沥青路，那个村子就是从这里搬出去的，还有一半搬到资讯去了。我们有鱼塘。哦，你们还有鱼塘？就外面那个吗？哦，外面路口有个路口那里有个鱼塘。那上面还有很多鱼塘。哦，还有很多呀。好，你们慢慢的。好，拜拜。